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！拖拉机装着玉米准备回家，突然它掉进泥坑中了，它被困住了。Oh no！ 两个小花生人下车，将拖拉机推了上去。接下来得将泥坑填平。于是拖拉机过来装沙土，推土车将沙土推进拖拉机车斗里。拖拉机装满沙土后出发了。拜。它很快行驶到泥坑旁边。拖拉机将沙土倒进泥坑中。泥坑被填平了，谢谢拖拉机。最后，拖拉机装着玉米，开心地回家了。拖拉机到家停下了车，现在开始将玉米卸下来。玉米全部卸完了，真棒！小朋友们，拜拜，我们下期再见。